观众朋友都知道，大陆的敦煌壁画享有盛名，但其实呢，在北京有一处很有名的壁画。永和世界宗教博物馆和北京首都博物馆要来合作，推出“重彩鎏金壁画故事——法海斯特展”，让台湾的民众不必坐飞机远赴千里，在台湾就可以看到气势磅礴的壁画。位在北京的法海寺，距离现在已经有600年的历史。寺庙中保存至今的重彩壁画，堪称明代壁画里的最高典范。因此，世界宗教博物馆与北京首都博物馆合作，将壁画透过特殊手法，让民众一睹600年前壁画的辉煌。我们用，因为壁画不可能搬过来，所以呢，我们将北京法海寺600年的这种重彩鎏金的宫廷壁画，让它呢，能够用多媒体科技1:1的呈现在展览区，所以我们是用高清把那个壁画真的完整的全帧的摄像下来之后，然后呢把它呈现输出呈现在我们的展览第一特展室。在宫廷画室与民间画师的合作之下，壁画中的人物构图色彩都显现了精致高超的技巧。彩绘不仅使用了矿物原料，其中许多具有特色的工法也相当吸睛。像我们举一个例来讲，这种画它叫做双钩填彩的画法。那这一个是韦陀菩萨，在所历代来画这个韦陀有很多形象，看过的有宋代人画的，有元代，有明代的东西，有清，但是明是最精致，尤其在这一个寺庙里头，在这个寺院里头，这一个韦陀是看过最画的最好的。即日起到明年3月15号，重彩鎏金壁画故事法海寺特展就在世界宗教博物馆展出，希望让观众身临其境，不必坐飞机出国就可以看到珍贵的壁画。中嘉新北新闻永和采访报道。